您说这个窗帘的背后是您的男朋友，但是很多网友却认为这是江胜豪。这张照片确实是我和我的男朋友何正玉，同时也是江胜豪的好朋友。啊、哦，这样啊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另外一张照片好吗？请看，这张照片确实是江胜豪。 我们两个是发小。那天我从他家搬出来，他送我回家，这只是朋友之间的告别。对，没错，拥抱来表达朋友之间的感情也是很正常的。但是啊，网友私信了我们两张照片，而且他们对这个照片啊也有一点疑惑。来看一下好不好？这张照片呢是网友偶遇了您和您的男朋友，可以看出两位的身高差距还是有点大的。但是窗帘后的接吻照看起来两人的高度是一致的。 您和江胜豪的拥抱照高度看上去也是一致的，对此您怎么看呢？还是我暗纹眼睛毒发现了身高这个点，要不然看来被他混过去了。原来你们是有备而来，不，我们只是为了寻找真相而已。同时还有两段视频，再来看一下。 你怎么这么傻，能中这样的计？我现在跟吉荣更解释不清楚了。哎，等等，陈记者，陈记者，我们还没有聊完，怎么就走了呀？你们这是恶意引导，我有权拒绝。 您误会了，我们只是想要寻找更多的真相，这样才能更好的讨论网暴这个话题。当事人已经拒绝拍摄，你们再拍的话，就是侵犯个人隐私权。江兰，把麦摘了，走。等等，别走，何正宇，如果这个时候跟他们解释的话，就是正中下怀。监控录像，我已经拿到。 以上的三段视频足以证明，当时是我提着饭盒来到江家，给陈佳兰女士送爱心晚餐。敲门无果之后，正如视频中所示，我翻进了江家，也上到了二楼。现在人证物证齐全，照片中的人就是我和陈佳兰女士。可是，我知道你想问什么。第二段视频中我在哪儿？毕竟是跑到别人家。 找自己的女朋友，我不想让别人知道，所以我躲了起来。至于身高的问题吗？再来，起来。麻烦镜头从脚摇起来。 现在能解释得清楚了吗？走吧。原本只是个小误会，说几句话就能解释得清楚。但是为什么会造成现在这个局面呢？一系列的跟踪偷拍，一步步形成的网络暴力，直至今天，不顾事实真相如何，直播诱导舆论导向，原因是什么呢？这一切背后有人操纵。我这儿。 有一份录音，请大家听一下。我是江胜豪的前女友，前些天武吉荣的哥哥武安文来找我合作，想利用我是江胜豪前任的身份来设圈套陷害江胜豪，说他出轨，这样江胜豪就要按照他签署的婚姻协议赔偿一大笔钱给武吉荣。 同时，武吉荣在遭到丈夫背叛后也会付出工作。可我现在已经放下江胜豪了，并没有按照武安文说的做。但当我知道武安文用了别的办法去陷害江胜豪和陈记者后，我心里很愤怒，也很良心不安，所以我决定站出来。我相信到了这里，具体真相如何，大家心里应该很清楚。 我们都被一个叫武安文的人为了一己私欲而操控给利用。从现在起，我是陈佳兰的律师，我代表我的当事人会给你们发出律师函，之后会起诉你们跟踪、偷拍、造谣、重伤，甚至收取相关人士的费用来诬陷我当事人的行为。哎。 何正玉，今天感谢你及时出手相助。不过你是怎么拿到监控视频的？那邻居不是没回来吗？是没回来。我联系到他们物业的管家，联系到了业主，请求帮忙。业主人很好，核实了一下情况之后，就答应了，所以我才拿到监控录像。总之，谢谢你今天出来扭转局面，真的非常谢谢你。还有，也要感谢穆老师，节目组已经跟我道过歉了，我也接受了。 也跟他们和解了，谢谢你。我也没起什么作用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啊、哦，拜拜。我车停那儿了，我送你吧。我。喂。何周宇，何周宇，你快来！我安文来找我了，快来！马上过来。啊。哎。 你把我的一切都毁了，你还想跑吗？把门打开！把门打开！万文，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正玉，为什么呀？为什么要盯着我？你是我弟弟，一定要这样吗？ 我们再这么下去，吉如就真的没亲人了。 喜欢郑宇吧？啊！郑宇一定很喜欢你。我从来没有见过他像这么在意你那样在意那个女孩。江志豪。 我的人生，我也要毁了他的。终于毁了我的人生，我也要毁了他的。佳兰，佳兰，佳兰。 下兰。慢点。明天早上我会再给你做一次脑电图，到时候我会让护士通知你。啊，谢谢。嗯，没事。很疼吧？就一点点疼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 你要是不来的话，估计就要去殡仪馆见我啦。瞎说什么呢？你放心，你看我不是还挺好的吗？小时候练拳，受过更严重的伤多了去了。 佳兰，怎么样啊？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佳兰，我替我哥给你道歉，对不起啊。季荣，你哥自己做的事情就让他自己承担后果。等他来跟佳兰道歉吧。没想到吴安文害佳兰被网暴不说，被揭穿了，还对佳兰动粗。陈佳兰。嗯。 我刚才在楼下跟警察把事情的经过都说了一遍，一会儿他们上来会问你的。至于陈可辛，他只是摔下楼梯伤到脚，休息几天就没事了。对于武安文，你是打算和解还是继续追究他的刑事责任？我个人建议。佳兰，我希望你能原谅我哥。我一定让他好好反省，让他跟你道歉。 你的医疗费、精神损失费，你的所有费用我都会赔偿给你。你能不能跟他和解啊，吉荣？我受的伤也不是特别严重、嗯。必须追究！私闯民宅，威胁陈可辛人身安全，故意伤害你，吴安门必须受到法律的制裁。 现在确实是个让武安文失去自由、改变未来的机会。我起诉。嗯。程月我有话跟你说，你出来一下。 知道我哥的所作所为，你很愤怒，但是我们认识这么多年了，我哥他又把你当弟弟对待，你不能一点情面都不讲啊。季荣，不是我不讲情面，是你哥武安文太过分了。如果我再继续纵容他，就等于害了他。但是我哥都是因为我，情急之下犯的错，我觉得他。 罪不至此吧。既然有些事儿，我一直没有告诉你。不过，我觉得现在我有必要让你知道。你哥因为赌博欠了八百万。什么？是真的。他不敢告诉你，因为你结婚之后，不工作也就意味着他没有钱还赌债，所以。 他才策划着诬陷江胜豪出轨这个主意，之前他还想找陈可辛演这出戏呢，不过没想到被我和陈佳兰给搞砸了，所以他记恨陈佳兰，然后趁机诬陷江胜豪出轨的就是陈佳兰。陈佳兰遭受网暴也是他买通了那些狗仔还有主播。季荣，你哥现在已经走得越来越偏了，只有用法律手段，才能让他悬崖勒马。 怎么会这样？吉荣，你去哪儿、啊？吉荣，你好啊，你好，我是武吉荣女士请的律师，想见一下武安文。好，跟我来吧。好，这里，谢谢。你又开始赌博了是吗？ 郑玉都跟我说了，你又去赌博了，还欠了八百万，所以你搞出这么多事情，就是为了让我和盛豪离婚，你好拿着一大笔赔偿金去还你的赌债，对吗？不、哦，这件事情一定是郑郑玉有什么误会。你就不能说句实话吗？三年前你就因为赌博欠了三百万，我替你还了，你发誓说你绝不再赌，结果呢？ 不仅接着赌，你还越赌越大，你甚至为了钱，你可以做出那么多的错事儿。今天晚上还捅了那么大的娄子。不是这样的，季荣，你听我说。吴先生，吴先生，好了，吴先生，吴女士要问的，我已经代她问了，接下来。 我需要跟您了解一些情况，把我弄出去！我明明雇你来，是来救我出去的，不是让你来教我做人的。武先生，对不起啊，刘师，请您务必转告我的妹妹，告诉她我这次真的知道错了，让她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拜托。 好的，我知道了，谢谢，谢谢。我不会再原谅他了，原谅他就等于害了他。谢谢你。好的，吴女士，我们随时保持联系。嗯。啊，再见。再见，辛苦了。嗯、累了。荣。 祁同，怎么样？你没事吧？你的伤口还没好呢。没事，没事。郑玉，起诉吧。抱歉了，不是你的错。剩下的事情交给我，赶紧送他回去吧。拜托了。走吧，祁同。